到美综合报道，小猪罗志祥的女友周扬青美貌时常引起争论，但她从未否认整形，日前突然在微博 PO 出灵修图素颜照，只见满鼻黑头粉刺和大毛孔，让人惊问鼻头怎么会这样。周扬青发文表示，经常晒出打扮美美修过图的照片时，都会有莫名其妙的人好奇素颜模样，让他决定自揭真面目，毫不畏惧 PO 出超级素颜自拍，并写道，虽然我素颜是模样跟你也没关系，但我今天还是决定发一下我素颜的真实样子给你，当你看到我也就那样了，鼻子也会有大毛孔，脸上也会有痘印，会不会心里能舒服点儿？霸气行为也赢得网友赞赏。周扬青组合罗志祥又感情稳定，合成图反射自周扬青微博、罗志祥脸书。周扬青男的公开素颜照反射自周扬青微博，周扬青的大毛孔现形反射自周扬青微博。